嚟到台灣，梗係嚟呢度食檳榔，幫襯檳榔西施啦。你拿着台灣是很有名啊，為什麼呢？我聽說啦，吃檳榔可以壯陽的，真的嗎？台灣終於有任務俾我啦咩？國家級任務台灣片，由 American to Star 陪我放大世界 ，Bring back more 啊！我東方星係宇宙巨星嚟噶嘛，我今日嘅任務咧就喺度即時舉行一個粉絲見面會，慰藉下台灣嘅 fans。雖然咧係天氣不似預期，但唔緊要啊！我依然係會同啲 fans 嘅風雨不改咁見面噶。嗱，背後拍照啊，一個跟一個啊，唔好擾亂秩序啊！以後啊，宇宙巨星東方星，認識我啦！哇，好堅持咁唱啊！太怕醜了，台灣的人。香港女粉絲咧係尖叫啊！東方星粉絲見面會，現在啊，我在宇宙是很紅的，應該尖叫啊！啊！沒有看過這電影啊？沒有。看清楚。沒有。跟那個醫生圈是同一個 level 的，陳醫生知道嗎？連陳奕迅都唔知道，唔怪得唔識我啦，揸個手啊！啊啊！啊！叫我到。對啊。今天不要死守，就死守建议，不要死守。知道吗？有有，谢谢你支持我。哦，叫我加油添啊！听到啦，几犀利！台湾的 fans 真系好鬼热情啊！送翻首歌俾你先。台湾的粉丝大家好，我要送一首台语歌俾大家。一夜不记淡淡，我去死了。班 fans 就俾我喂饱咗，都系时候等我 enjoy 下个 trip 啦。我文青嚟噶嘛，等我带大家嚟个深度游，了下台湾嘅独有文化。去边啦？游客嚟到香港咧，就要食鱼蛋饮奶茶。嚟到台湾，梗系嚟呢度食槟榔，帮衬槟榔西施啦。你拿着台湾是很有名啊，为什么呢？开车时候会。我听说了，吃槟榔可以壮阳的，真的吗？不会，不会，不会，他长是这样都没了。没有啊，看到不会壮阳的，不会壮阳的，不会壮阳的。话俾大家听，其实食槟榔系会上瘾，入境香港仲系犯法。但为咗大家，我决定初尝禁果，就实一粒，试试看。好澀，好清新的感觉，佢香口胶啊！哇，很辣啊！很辣，很辣，好辣！面啊，我只热啦，啲红润咁样噶。好，谢谢你啊，谢谢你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嚟到旅程嘅尾声，都系时候买手信俾自己啦。哎呀，我成日香港成日整亮个头，我决定买个头盔先。哇 ，fit size 啊，好，试下先。哇，好安全啊！点？唉，见个夹仲有位，买埋俾公司嗰班同事啦。公司有咁多人，咁买咩手信翻公司咧？我谂到啦，就系买米啊！还你个夹咁大，就买包米啦先。去，去，去。咁大包米，每人都仲可以分到十几廿粒，公司嗰班饭桶啊，实开心死啊 ！Let's go。台湾真的超爽耶！而家买 American to Star 指定行李箱，即送你国泰航空台北来回机票，神飞就飞。